新鲜的猪后腿肉细细剔去肥脂，只取精肉，厚达5厘米的特制木锤，以固定节奏反复敲打，打散鸡肉中的纤维，直到化为肉泥。这个过程赋予了猪肉爽弹的口感。加盐、糖、小苏打，双手上阵，4两拨千斤，借助腕力推拨搓揉，直到带有颗粒感的肉泥变成细腻粘稠的肉糊，再加入手洗地瓜粉锁肉汁，提升嫩滑的口感。1斤猪肉用足5两地瓜粉，少了吃口生硬，多了则肉劲退减。西洋人对丸子大概是有误解的，煮肉丸不用搓，而是在水沸之后，一小团一小团地插入水中，加盖煮个3-2分钟，浮起即可。不规则的形状跟我们寻常理解的球状丸子可谓是相差甚远，它和肉片这个名字本身也是出入很大。另一边打汤底，除了姜丝、香菜、白胡椒粉，酸辣才是这道汤羹的华彩。辣味来自管阳本地产的黄辣椒，辛辣直冲脑门，小小1颗得分8碗用，足见其厉害程度。酸味则源于宁德本地蔗蓉醋，冲入开水，舀入猪肉丸，这道蒙蔽性极高的街头小吃就完成了。看起来味淡色轻，平平无奇，实则生猛开胃，醍醐灌顶。除了汤羹，福鼎肉片也可以用黄辣椒、猪油、葱油、酱油来拌着吃。还可搭配大米蒸制的水果，叫做肉片果汤。加入地瓜粉摊成的溜溜，就是弹滑2双重奏的溜溜肉片。原产地叫肉丸，名字写出来是肉片，实则为肉羹。这碗名不副实的小吃，却是名副其实的好吃，让人玩味无穷，回味无穷。